那女人戳在父亲身上的每一下，都仿佛在重击女孩的心脏。可还没等她走上去，父亲就被人推倒在地。一群人围了上来，场面瞬间就变得混乱。第一次进警局，女孩显得有些憔悴。作为父亲的唯一防线，她面对大人也不落分毫，甚至连警察说错话，她也要争上3分。刚穿好新买的运动鞋，她就听见门口传来了动静。女孩像是一朵花一样恭迎父亲的回家。她知道父亲花了很大的价钱，才把自己送到了艺术高中，所以眼前的一切她都十分知足。上学的第一天，一切都十分美好，只不过门口走过来几个家伙，看着女孩的眼神十分不善。女孩戴着耳机，没有听见他们的呼喊，那家伙直接扯掉了她的耳机，说女孩占了他们的位置。巡视一圈之后，他喊了一个同学的名字，看他那怯懦的样子，显然是同学们的霸凌对象。一天上学，女孩不想惹麻烦，便带着自己的东西坐到了眼镜妹的身边。